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阿德。广播这帮是用台语，真是，我是腔甲恁无共，真正你的腔金腔该趣味的。泉州腔啊，恁是漳州嘛？漳泉械斗嘛，对对对。啊，漳州苏威嘛，对，苏威去宜兰，然后宜兰啦。沿海的大稻城，全世界上更的更，伫倒位？伫台湾。今年又入围金钟奖，一定来啊！你安尼真正是足光的，你有金曲奖，啊个金钟奖，啊个金门人，金马奖，三金啊，三金歌王。想不到你这几年变老这样子哦。老啊，嘛无呢，我你愈来愈成熟。老司机的老。你一唱歌，你的声扫是男主行的声，就是老嘛。对啊，你辨识度就悬的。刚才你做广播节目同款，那专心你做节目，你就我都做唱片。对啊，所以即摆停先停掉，因为我要想要做准备一张嘛。这几年开始做歌曲了后，我讲你一个想法袂歹，所以台湾的各种有共款乐风的乐团做伙合作。但是迄有原因的啊，你当时啊，坦白讲，迄叫做因祸得福啊，误打误撞。你也可以记得我转来台北的时阵，我有去找一寡乐手转来，啊，就死的死，倒的倒。啊，迄当时啊无法度唱片搁咧赶，我来找一寡朋友，啊，乐团拢是朋友。我阮老板嘛帮你编一条，一元计划就是过几啊年啊。想袂到你即摆已经3金歌手，摇滚歌手去得到金曲歌王无简单，除了阿翔以外，我爸嘛对啦。啊，伊有吗？伊无吧？伊都最佳专辑尔，因为伊唱歌足歹听。有啦，其实我一定甲你加入去。下张，紧张，回去啦。红叶一步，亲像电影。咱自己当作是男主角来扮。温柔似海，可你是小飞侠。不管是陆地也是乐观，如果若安怎家己就来担，原谅不好的兄弟吧，啊我的少年较紧来打拼。向前也一首歌，你敢甲这首歌甲林强敢有淡薄仔典故对无？林强迄当阵啊已经红啊嘛，因为第一张唱片向前行，大对，全台湾上红的就是。真正大。啊，伊足少年，脾气无讲介好。啊嘛，因为我迄阵还佫是坐助理，这条歌本来是要林强唱，强强棍吗？强强过。雄之间敲电话你甲伊讲，强伟讲伊袂愿唱，伊袂愿唱啦，啊，挂断，袂愿唱。靠背啊，广告后里要红啊，你知？是哦，我记我伫电视就听这个声，就感觉记忆足深的。我需要啦啦啦啦，我需要火热的心。你的声辨识度才悬着，所以有一阵仔大人叫你强强的。人生真歹讲，就是因为这条歌，啊，就出手。我嘛感觉你的人生感觉，就经这种歌红了，还是规个运势拢起来，你有感觉吗？有嘞，所以这我甲伊说多谢。无怕你讲。出去袂使后背做歹代志。无人捌的，你放心啦。听你的声就真出来啊！但是咱毋是偶像，袂要紧啊。他嘛是过了讲实在。我即马想要起派了，我懂。太小看我了。
咱台语内底行甲走吼是两个无共的动作。行就一般讲行路嘛吼，walking 迄种的吼。啊，但是呢，你若讲走，就是安那 run 吼，迄种真快速的吼，毋是敢若行遐尼慢啦吼。台语来讲爱分吼，到底你即摆是要讲行路即款，还是要讲走成路即款、走标即种吼，爱分清楚。咱台语即两种是分甲真明啦吼。最后我做一个 ending 的，我要请教大家一个问题，就是500敢有得过歌王？答案下底下留言，我们会抽奖。